小活动三之二，容易酸碱性对葡萄汁与其他指示剂的颜色影响。一，取六支试管，三支试管装五毫升稀盐酸，三支试管装五毫升稀氢氧化钠水溶液。二，分别在稀盐酸与稀氢氧化钠溶液中以石蕊试纸检测。或滴入一些市售纯葡萄果汁，分太溶液，观察各试管中溶液的颜色变化。